是讲你甲他笑尔，笑欢喜，听我的歌还有有时拢甲因斗笑咧。迄为了
出声就好听啦，莫讲应该还，应该加唔加吼，安尼就麻烦啦吼。所以讲其实安尼甲咱教吼，他咱心灵共款啦吼，甲咱教咱就知影讲哦，原来观音我声大唱袂久，我就来唱低音的啦。有人写救救，有人写就放落来，不该救就救救不该放就放就吼，你听我听得够痛苦安尼就对啦。你唱到我欢喜，不要听我唱爱好安尼啦吼。所以讲以后若要唱歌吼，这部分就比较好啦，而且互我嘛足爱笑啦安尼啦。迄是我受的我唔爱受气啦吼。无较早遐时，若你讲伊遐时，迄底头我拢伫现，离我遮风扇头咧笑好听的，即摆无讲当理用吼，真正歌声真正老有少年歌声也袂歹啦吼。本来是要做歌星啦，就要来考歌星来参笑安尼啦。但我吼，迄个为了心啦，到半路去趁一个，比乌青安怎无笑安尼。所以讲我真吼，乌青毋是歌星啦，吼，参咱是共款啦吼，就讲一寡遮一寡他这黑颜色我吼，大家欢喜一下吼，看退步会走的安尼啦吼。所以讲咱只个本大年大家讲普添啦吼。不足的所在呢，投个时间了，去当初也真歹势啦吼。其他我